11月12日消息昨晚浙江卫视播出的《你好生活家》节目，杨澜、陈欢主持，邀请了国乒3位大满贯得主王楠、马琳和马龙参加。马琳展现了马大厨的手艺，降了鲫鱼，而王楠称赞他在2012年伦敦奥运会上为师弟们做后勤保障，放得下大满贯得主的身段，非常不容易。马龙、马琳和王楠、马琳是多年混双搭档，也是好朋友，日常互怼。杨澜问他们3人谁的厨艺最好，马琳马上说王楠呗。兰姐说王楠旁边那人，马琳，我把这机会留给他，他比较喜欢吃，做的也能比我好。王楠问今天要做什么菜，马琳说是一道海鲜，鲫鱼。马龙大笑起来，什么做法？王楠抢答，马式做法。马琳表示自己是东北人，做酱焖鲫鱼。结果马琳一上来到处找洗手液，王楠继续对他，一般业余的人都是前期准备特别充分。马琳回怼，做的时候让你来。马琳找大厨要一块不来切鱼，王楠吐槽，你做饭这么多讲究呢。马琳说，这你就不懂了，切肉行，切鱼拿不安全，要不然打滑。王楠说，我觉得你最近转行了。杨澜问大家都在国乒，为什么马琳厨艺不错？王楠说，其实马琳这个特别不容易。马琳马上来了一句，得到你说句不容易，我觉得我特别不容易。王楠说，听大家讲完，真的觉得那会我退役了，他还是主力。正常来说，当主力完很难再平心下来，再去对我们下一批的孩子们去服务。比如说做饭，他最后在队里的时候，比如奥运会作为陪练，听说去菜市场买油买菜，给大家端过来，还给炒菜，完了给队员送过去。杨澜说马琳有暖男气质，王楠说有，而且这种气度我觉得特别难得。马龙接着夸师傅，确实比较难得，我们奥运村有的离比赛场馆比较远，所以有时候会在球馆旁边租个小房间，他每天都会为我们服务，我们一吃饭他就坐在旁边。马琳说他们吃的时候，我们就在旁边陪他们聊天，因为那时候参加奥运会整个气氛比较压抑，大家人都比较紧张，谁也不想多说一句话，但这时候你说几个人干坐在那吃饭，我们稍微说点话调节一下，但你这个气氛还不能调得太过，调过了吧，他们可能还觉得烦，这也是会学问。马琳还表示，他们吃完的剩菜，然后我们几个人就把剩菜一吃，还有咸菜，弄点咸菜就完事了，真没有东西。马琳说，这都很正常吧，不分年龄大和小，还要队伍需要，或者你跟队伍有这个感情的话，我觉得就可以。杨澜问，比你辈分高一点的运动员或者教练谁给你做过菜？马琳想了想，难道没有吧？马龙说，你是第一个，打个样。王楠说，所以特别让我敬佩就是你这一点，人能上还能下，所以那会外国队队员看到马琳拿着2桶油，然后给大家做饭上不了场，他们觉得太奇怪了，像马琳这样的技术不应该上不了场，所以最后他们就觉得中国队太强了，马琳这么高的高手都给做饭去了。随后马琳开始做菜，杨澜问，你需要王楠帮你做点什么？马琳马上开怼，别帮了，本来这条鲫鱼还可以的。王楠在身后狠狠敲打了他几下，王楠则告奋勇帮厨，给切了姜，拍了拍大蒜。马琳说，行了，姐，别拍了。王楠不放弃，你说拍成什么程度？我给你拍。马琳3下5除2，酱焖鲫鱼出锅了，看相还不错。王楠马上自夸，我觉得最漂亮的是这个姜，我切得好，配料很重要。马琳和马龙相视一笑。杨澜给起了个名字，冠军炖鱼，首先一尝，连说好吃。王楠尝了一口，还行，就是甜了一点。马琳充满期待的小眼神。杨澜打圆场，不甜，我觉得很好。王楠说，
我就不习惯捧杀他，我怕他骄傲，下回还得给我们做。马龙说，可以，有点辣正好，我喜欢吃辣的。楠姐笑了，马龙花让师傅厨艺，